大家好，今天是新相机的一天，然后不知道大家看的觉得如何。那我现在准备要来录雅虎的这个，所以是边化妆边弄头发，那我们就继续准备吧。等一下才会变得比较像人，现在还没，现在还没。想知道更多美妆资讯的话呢，请持续锁定百万人气美妆榜。我们2020年再见喽，拜拜，明天见。好的，基本上呢就是一个速战速决，就是工作完就剩下就穿回运动服。所以就是基本上来这边就是赶快把每一集的内容给拍完这样，然后每个月就会出现一次。所以大家假如想看我报那个排行榜的内容，因为是经过评比的，所以大家可以去雅虎看我录的小小的一个百万排行榜，好吗？今天就完成我的工作了，我等一下赶去其他地方，拜拜。分钟说你不吃这种会痛，好好吃，对不对？你走开，走开，第一个就这么棒了，接下来还有第二个呢，有。你是说说我这种？运过来的快不分了，真的。希望顺利，然后也希望观众，我刚刚说观众，希望观众看的会喜欢我们节目。假如大家有看收看 Sandy 的节目的话呢，请大家多多分享，而且准时礼拜五晚上10点就到东风电视再看，好吗？谢谢大家支持，我希望等一下可以顺利，然后走下班。然后包装盒都给我。好，以上，谢谢，这里的吗？对，多少一组？不行，我有手上有，没有，我这里有。好，不想 A 人家东西。我们说什么？对，我们今天就准备买什么东西呢？看节目。圣诞造纸月历，今天开箱让自己的圣诞节好开心。
换好衣服准备要离开了，现在是半夜过了十二点了，然后现在要下班了，谢谢大家陪伴我今天一整天的露营，好劳累，我回家睡觉。我明天还要忙搬家的事情，最近在搬家，知道的话就可以看我动态就知道了。好啦，谢谢大家，下班。好，再来。好快了，2:09就要结束了。好的，现在妆几乎快画完了。今天是走一个复古的路线，有没有看到我全身的亮片？非常的复古。然后我现在在极度的上修容，因为上修一下，都要被用光了。啊，被。对，我已经上了好几轮了，好可怕。好，反正就这样，然后等下之后进行拍摄。不好意思。今天跟很多模特儿一起拍照，我觉得很紧张，因为我对于拍照是很紧张的工作内容，所以我刚才想说，我刚摆那个脚，然后就想说要怎么比较好看，因为我是坐着，有点难，还要欢乐，还要跟旁边人互动之类，对你太快了，因为你是直坐站太久。有点自己在伸懒腰，然后你的身体也是可以有一点往前后啊。对对对对。好，来准备来，哎呀，来，来来来，哎呀，来。开心一点，开心。很好，很好，哎呀。身体要做也是做一百分，倩文也蛮好的，其实雅云这边也蛮好的，对，都还不错。对，雅云也还不错。就没有想象中那么糟，好像还是有照片。Amazing, amazing. 抓。
可是我要有往上的线条，又要盯着，可是我脚要伸出去，可是脚又要，对，流汗。我们来看一下照片啊。这张可惜，就他挡了他，不然我觉得其他人都还不错。等一下要拍个人，再压一点吗？好，再来。我膝盖刚跪很痛，我们去看一下作品。哇，又流汗了。在摇摆中被发现。真的一场事啊，好嘞。以上呢就是今天的拍摄，然后最后的作品呢，大家可以在2020年的一个新年的年历中可以看到哦。拜。